这个透明起泡胶，我天哪，这个金箔的简直太手感非常的厚实，然后也非常好拉。我们来起个泡，看这个透明起泡胶起的怎么样。然后这个很透，这个泥巴也。哇，这个起泡胶真的是非常 nice 的。这个是一个毛球的。工厂的泥巴小妹儿液态玻璃，感觉上面飘着一层油，但是这个颜色我很喜欢。有没有看到？感觉像飘着一层油，戳声挺好的，哇！然后盒子里的掏不干净，回手掏，轨道一开看不见。戳声还是很好的。